怎么样给孩子配一台只能学习的电脑？首先 CPU 必须选择 AMD 9950X3D。 这有人问了，为什么要选择这个 CPU 呢？因为 X3D 就是不能玩 3D 游戏的意思，但是目前市面上所有游戏都是 3D 游戏，选择这个 CPU 能让你的孩子更好的学习。然后散热器一定要来一个 ROG 龙王4代曲面水冷。这时候有家长要反驳了，但是你听我说，因为这个散热器自带了一个屏幕，像别人家的孩子只能一个屏幕学习，而你的孩子可以2个屏幕学习，事半功倍。至于主板，肯定要选择 ROG X870系列，因为 ROG 是华硕的产品，华硕有个代名词叫华为硕士版。当你的小孩每次面对电脑学习的时候，看见华硕的图案时，会更加努力的学习。当然了，显卡我们肯定要选5090了。有人问为什么不选择9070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显卡数字越大，性能越厉害，咱们就是学习用，没有必要用那么好的，肯定选择最便宜的5090就行了。你看现在手机的内存动不动就是 128G、256G， 咱们也不去比较，随便来2个64G 的就行了，主打一个性价比。爱学习的兄弟姐妹们，该转发给谁不用我说吧。